一条贪吃蛇来到现实世界，它碰到的任何物体都会变成食物。随着身体越来越大，十六车道的高速公路都装不下它。它在城市里肆意搞着破坏，悉尼歌剧院瞬间成了粉末。它的防御力更是无敌，超级导弹都奈何不了它。吓得我赶紧躲进安全屋里。就在刚刚，几个人进行贪吃蛇大赛，满地的食物是他们成长的养料。虽然小白体型不大，可智商很高，一个加速挡住黑蛇去路，瞬间他的体型变大了好几倍。跟小黄交锋时，一个照面就取得了胜利，其他对手也成了他的腹中餐。可这还不过瘾，又把目标对准了其他人，一个盘旋后，三人就成了食物，吓得小伙转身就跑。幸好贪吃蛇没有追来，此时的他正好有99米长，跟火车差不多。随后在马路上横冲直撞，眨眼间就成了庞然巨物，任何跟他接触的物体都会成为养料，就连高速运行的火车都奈何不了他。拦路的大楼瞬间成了渣渣灰，没过多久就来到了埃及，在城市里搞起了破坏。这可把联合国吓坏了，急忙召唤来4架战斗机，发射出洲际导弹，吓得我赶紧点了赞和关注。可导弹落到身上后都变成了巨型食物，贪吃蛇却咋地没咋地。小帅坐上直升飞机，用喇叭不停地呼喊，可小白就是不理他。与此同时，大壮跑到南极召唤出小粉，他在茫茫冰雪中快速前进，向着小白方向驶去，很快就来到城市里，穿过雄伟的金字塔，然后越过东京，最后在雪山下跟小白相遇了。可两只巨兽相见后竟然同时停了下来，眼中还冒出了小星星，他们竟然一见钟情，紧接着快速接近，在空中形成一个爱心图案，就连核弹都奈何不了他们。最后两人牵手成功，一起度蜜月去了。一条巨蛇从天而降，重重地落到地上，两人就成了渣渣灰。随后方向一转，快速向三人袭来，后面两人就变成了水果。老大跑着跑着，突然前面没路了，他转过身来，抽出一把大砍刀，不停地挥舞。贪吃蛇停了几秒后，一个加速从男人身上穿了过去，定睛一看，他的下半身竟然变成了水果，吓得我赶紧躲进安全屋里，随后向研究员冲去。就在10分钟前，他还是条迷你小蛇。小美按下开关，顿时射出一股激光能量，被小蛇吸收后眨眼间变大了一圈，之后带着她参加比赛。迷彩服按下开关，从炮筒里射出一条小红蛇。厨师把锅盖放到地上掀开后，盘着一条小绿蛇。钩子哥掀开箱子，从里面爬出一条白骨蛇。最后从卡车里钻出七彩蛇。随后比赛开始，七彩蛇一个没注意撞到小红身上，它就变成了水果。小红蛇越来越嚣张，想找小粉的麻烦，没想到一个躲闪不及，他就饮恨西北。小白撞到石柱上也驾鹅西去，这下就剩小粉和白骨蛇了，他们势均力敌，谁也奈何不了谁。钩子哥见状打开盒子后，从里面钻出7条半小蛇，他们一起围追堵截，朝小粉攻去，不过都被他灵活地躲开了，还反杀了对方一条小蛇。钩子哥彻底怒了，下达命令后，小蛇全部撞向石柱，开启了自杀模式。这还不够，又把俩手下推下去当养料，吃了这么多食物，白骨蛇长大了10倍，身子一卷把小粉圈到里面。这次他是在劫难逃，可即便这样他也没有放弃，依旧吃着里面的食物。就在这时，红衣小伙不甘失败，将老妈叫了过来。只见他打开盒子，将硫磺粉撒了出去，白骨蛇立马停住脚步，不甘的一声大吼后就变成了蔬菜。小粉蛇疼得不停地翻滚，突然身上冒出一股金光，把所有蔬菜吸了进去，随后一道光柱冲天而起，他就变成了巨无霸，一个照面将两人砸成粉末。吓得我赶紧点了赞和关注，又向科学家冲去。可跑着跑着前面没路了，大壮一个转身将小美护在身后，眼看小粉越来越近，小美双手一用力把大壮推到一边，他张开双臂后，小粉就从他身上穿了过去。没过多久，他就来到高速路上，然后继续前进，穿过高大的体育馆。从远处望去，他在东京城中横冲直撞，来到码头后又搞起了破坏。大壮回到办公室，
看到跟女友的照片后非常伤心，突然发现女友手中的鸡毛剑后，顿时想到了对策。他拿起鸡毛剑，骑上摩托车，以20码的速度赶了过去，拦住小粉去路，随后举起鸡毛剑不停地晃动，终于唤醒了小粉的意识，原来这是他小时候的玩具，一滴眼泪流了下来。紧接着直升飞机出动，拉了张巨网把小粉抬走，来到南极上空。直到3年后小白出世，大壮才跑到南极召唤出小粉来对抗小白。一部大米手机掉到地上，从里面钻出一条贪吃蛇，他甩下尾巴向前爬去，在盲道上肆无忌惮地穿行。突然一架无人机飞来，落到地上拦住他的去路。贪吃蛇没有害怕，快速爬了过去，一口把无人机吸到嘴里，随后穿过马路，把目标对准体型更大的摩托车，一口吞了下去，身体又长了一圈。可他还是觉得很饿，又把公交车吞到嘴里，之后来到撒哈拉沙漠吃掉一台挖掘机。他的身体越来越大，吃得越来越多，航天飞机只够塞牙缝的。紧接着穿过跨海大桥，来到更大的城市，八车道宽的马路刚刚容下他的身躯。随后爬到1000米高的大楼上，望向远方，来到一座小山上，看着万家灯火，觉得非常孤独。他的身体越来越长，能绕地球一圈。突然眼前闪过一道黑影，定睛一看，竟然是艘飞碟。他不停地摇着尾巴追了上去，不知过了多久，一架飞碟从空中掠过，男人急忙追了过去，飞碟停了下来，不停地闪烁着绿光，从里面钻出2个圆球，落到一个深坑中，舱门缓缓打开，一条五彩斑斓的贪吃蛇钻了出来，不一会儿就爬出好几条，将男人团团围住。一个冲撞过后，男人变成一股能量，他再次醒来时，身上冒出一圈圈圆环，脚下还有条贪吃蛇，他们不停地吸收着附近的能量球。男人看明白后高兴地玩了起来，不过他的贪吃蛇是体型最小的，其他贪吃蛇越来越长，稍不留神就会变成能量球。突然他被一块石头绊倒，贪吃蛇跑了出去，随后一个掉头转了回来，笔直地撞向男人，随后他就变成七彩骷髅。贪吃蛇越来越大，山峰在他眼中都成了小不点，疯狂地吞噬着周围的能量球，最终他也变成了庞然巨物，等待着下一艘飞碟。男孩是火神下凡，妈妈亲了一口，嘴就烫了个泡，跟妹妹玩游戏，他一生气，被子就着起火来，妈妈急忙拿出灭火器，喷了他一身，看别人吃冰棍，他也想尝尝，结果冰棍瞬间变成牛奶。刚接过来就剩下个棍儿，逗得妹妹笑个不停，玩具都被烧坏，衣服上都是窟窿，想偷偷喝口可乐，杯子都被烧化了，趁妹妹睡觉时给她烫个大波浪，小孩放鞭炮时好心的帮她点燃。家里最多的就是灭火器，洗澡必须用冰块，想去寺庙看看怎么回事，结果师傅换了好几个，浮尘烧了好几把，都解决不了问题。小帅到了30岁还是单身狗，不过小美对他一见钟情，双方父母讨论婚事，岳父对小帅赞不绝口，老爸不想伤害他们，把小帅这些年的糟心事说了一遍，不过岳父微微一笑，表示这都不是事儿，随手拿起遥控器，空调打开，吹出40度的冷风，小帅觉得无比凉爽。当小美拿出冰棍时，小帅还想拒绝，可拿起来后，冰棍竟然安然无恙，这下妹妹都不淡定了。小帅终于吃上了冰棍，他们丢掉灭火器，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。